哟，你研究今天啊，那你出去玩不带我？俗话说得好啊，三十年河东，三十年河西。你平时那牛逼的劲呢？啊，那母老虎的吃食呢？你拿出来，给我拿出来！哎呦喂，你平时不是不让我喝酒吗？你看呢，这是啥？我这是天天喝，你知道吧？爽得很。这个看到没？你喜欢吃的红糖，要不要来一个？哎呦，才不给呢！好吃。看到没？这个红酒还有一大瓶呢。等下我一口就把它干了。你干啥？你起来，揍我啊！我跟你说啊，你这几天没在啊，啊，没人打我，我皮痒得很呢、啊，皮很痒，你起来打我，快点！你看，起来啊，你这小丫，啊。哎呦，你不是喜欢薅我头发吗？你看，赶紧薅，赶紧薅！你这几天没薅，头发都长毛病了。你起来薅啊！哎呦我的妈！长不起来了啊！哎呦，看到没？这个是啥？香烟。你不是不让我抽吗？你这几天没抽，我天天抽，我一直抽两根，两根一直抽的。看到吧？起来打我呀！啊！我还不拿烟你了，你起来呀！啊，还有啊，这苹果看到没？我平时啊，你在的时候，只有你吃了，我吃剩下的。你看，要不要来一口啊？很甜的，嘿嘿，才不给呢！我想怎么吃就怎么吃。行，赶紧进去吧，在这儿。再喝一口啊！哎呦呦，我想起来了，你不是不喜欢我看美女吗？来，今天我们一起看。这个你别笑。看到没？这个一看就比你漂亮，你看，身材又好。看这个，哟，这个更漂亮。哎，怎么不看啊？一起看吧。啊？还有，我跟你说，我等下酒喝完了，我要去洗脚啊。怎么？不行啊，不行，那你起来拦着我啊，你咋不起来啊？我跟你说，我10块钱看到没？10块钱给你看，等下都去把它用了，吃十只，1000块，嘿嘿嘿嘿，你有啥事吗？没啥事，我等下走了的。渴啊，要喝水啊？哎呦，水没有啊，酒有，要不喝点红酒，喝点红酒。红酒喝下去也解渴的，那我没水了。